门带着女孩出去，你说我半天还让我给我花心，你看你这个聊了吧，这个得了徐大枪，你看你花心啊，是不算天上怎么样啊，行，那你先聊，我就不打扰。我这位朋友，说话你也别，你别放心上。你们这些酒店主人，怎么能瞧得上我们这些唱歌的呢？他刚刚说，你看着也不花。你结婚了？